genau, kann ich auch nicht sehen.没有电话来哦，你电话打我，没有电话看你哦。Hello，大家下午好。电话给我看好了，我没有电话看。哎呦，我头发好像有点乱了。我准备一些材料先啦。我们的原味厨房哦，所以今天我呢就会煮什么东西呢？我会以黄梨入主题啊，就是用水果入主题的哦。今天是用什么水果呢？你可以看到我桌子上有什么呢？就是黄梨哦。那天我已经写了用黄梨来入主题哈。所以现在的话，我们要做成什么的呢？哎，等下我多一点人进来之后之后，我就开始做了哈。今天也是有点带辣的啦，哦，是吗 ？OK，来。现在的话，我是准备一些材料等啊，送进来的朋友们，你们也要帮我分享一下我们的直播好吗？啊，等下我会教你们用黄梨来煮菜，用什么样的黄梨来煮菜呢？煮什么菜呢？等下你就可以看得到啦，哦。今天有什么材料啊？OK，送今天的材料，你看到我的桌子上一定是少不了的，就是黄梨啦。哦，黄梨你要买那种啊，在水果摊的黄梨都好，你要买它的就是那种带一点半生熟的啊，带那种生的话就比较好一点，它是酸咪咪样子比较好吃一点的哈、哦。我有的是黄梨咯，你看到这种红红的，就是辣椒哦，有辣椒，这个是属于一道菜，它这个是黄啊咖喱黄梨虾，虾子这也是主角之一咯。啊，这个等下我会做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黄梨猪皮哦。OK，来我看看有谁进来了。OK，有进来了吗？啊，这个是辣椒，你看我今天买的辣椒很大条子。这个是，OK，这个里面有什么呢 ？OK，一定有是那个辣椒干。就买这个今天这个是黄梨啊，咖喱黄梨虾嘞，一定要有什么东西呢？就是辣椒、黄梨，这个是辣椒干。做辣椒干买回来的时候是一定要给它切掉它，这个是辣椒干样子的嘛，它是完全干性的，它里面有很多种子。OK，你就将它这样子切，切断了之后，里面有这那种子的话，你就给它拿出来，给它泡软它先。为什么呢？我们等下要去打去跟它 blend 来打的，搅拌成一个辣椒糊。之后还有一个就是香茅、葱头仔、红葱头啦。OK，然后的这个黄姜，然后还有一个就这个是什么呢？知道这是什么来的吗？有看过吗？这个呢，就是那个布拉赞，OK，布拉赞。你如果你买到那个 powder 的好，你就买 powder 的。如果是不要买太大片了，如果你时常有用的话，你就买大片一点。如果没有什么用的话，你可以像我这样子买要比较小片就可以了的，好。OK，如果有粉的，你可以用直接买那个粉的也可以，就是还有个盐糖。OK，除了这些之外，我们还有什么呢？就是有还有的话就是椰浆，OK。我们也是要用到椰浆，因为它是讲明是咖喱嘛，这个是主要的是它的那个咖喱 paste，然后的话我们还要配满椰浆哦。OK，说明今天的话我也是以那个，因为我今天用的东西都是比较是用那个黄梨之外，我们还有用椰浆东西的哦。来，这个的话讲了之后，现在我们开始做，有多少人进来？哦，没什么人啦。OK，没关系啦，我们正在开始了，好吗？OK，来，我今天会做一个，这就是椰那个黄姜饭，黄姜糯米饭。OK，黄姜糯米饭的好，它是什么呢？我是去这个 IH Magic Rice Cooker 来做的了。OK，这里是2杯的糯米。糯米要提前泡吗？OK，这个糯米呢就是这样子用水去清洗就可以了，不用提前泡的。
直接是洗干净就可以了的哦。因为普通的好，如果你煮糯米的话，一定要去泡水先的，泡了差不多一个小时了，或者两个小时之后来煮。但是这个我不需要，我直接清洗了之后，我放下去。这里可以看，我的米全部都是刚刚清洗干净的，完全是没有泡过的。OK。然后泡了之后啊，不是泡了，是直接洗了之后啊，然后我就要放什么呢？我的香叶，来，那里我的香叶 ，OK， 香叶，这个大概两三片香叶都可以了，我要它的香气罢了。假面这个是糯米，帮我这两杯糯米 ，OK， 然后我就一定要放这个黄姜粉 ，OK， 那它这个黄姜，看到吗？黄姜粉，黄姜粉不用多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大概要多少呢？我大概就大概一个这样子啊。OK， 一个茶匙这样左右了，你可以看到这样子，给它弄弄它。如果你的工业粉越多的好，它的那个颜色就是越深，哦。OK， 如果不够的好，你就放多一点咯。这是黄姜饭吗？是，这个是黄姜饭的，黄姜糯米饭。OK， 放多一点点下去，大概一茶匙啦，一小茶匙的黄姜饭啊，黄姜饭，黄姜粉，然后我们再配合一点点的。盐一茶匙半 ，OK， 一茶匙半的盐。然后我这里是两杯糯米嘛，因为糯米会比较吸水一点的，我就是用的分量是多少的，你可以看啊。因为我用这个杯来量米，你用什么杯量米，就是用什么杯来量水啊。来，就是这里是一杯，两杯。你有一个超级粉丝说他想吃虾，而且虾看起来非常新鲜啊！不要紧，等下我们再抓个虾。OK， 这里是两杯米两杯水吗？但是哦，这个糯米它是比较吸水一点点的。然后我的话，我想怎样做呢？来，你看过来这边。好，来，我这里离开它。OK， 我还要加的就是椰浆。椰浆的话，我要怎样去加下去呢？因为我给它有点香气。就椰浆取代那个水是吗？你看啊 ，OK， 我这个是用这个杯吗 ？OK， 你看啊，我这个杯哦，里面再加了一半的椰浆。哦，一半。再加水，所以我变成的话，我的水量哦是用两杯白水加半杯椰奶，好，这样子我倒下去。椰奶不需要多 ，OK， 哪样子？搅一搅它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直接关盖。关盖时候，我们就看到我这边有很多方寸的，有煮啊煮白米啊、糙米啊、煮粥，什么方寸都有，还有总共有十个方寸。然后这个IHR， 然后我选择是什么？我选择它煮的是用白米的方寸。无论你是煮白米啊、香米的好、糯米的好，你都可以用这个 rice 的方寸。我就选择功能去到白米。然后的我的口感呢，你要选择是比较软还是比较硬，还是半软半硬都可以。但是我会选择回普通，因为我现在煮的是糯米那个黄姜饭啊。然后我就直接按 start 就可以了，它自动跑，这个没有的计时间的，就是让它直接跑到它好的时候就可以了。好 ，OK， 这个我就让它自己在这边煮了。OK， 我们再来做下一道菜好吗？来，我们去下一道菜。OK， 下一个的话，我们就是要煮那个，就是一个叫做黄梨猪皮。什么黄梨猪皮呢？也是一样，是主角是叫用黄梨做的。OK， 现在的话，我们就加那个猪皮。啊，这个是我买回来的猪皮啊，硬滚滚的。OK， 这个猪皮我们要怎样去给它弄完它呢？就你看我这边，你可以用烧水。去烫它先 ，OK， 要子烫，给它烫软啊，当做是给我们给它去里面的油脂 ，OK， 这样的话，因为猪皮里面的好，它是都是用来炸过的嘛，这变成的好，我们用那个烧水给它烫软它，将它里面的那些多余不打那种味道啊的油脂啊，帮它清除出来先，这里看它很快就软了的，我另外一片我也放下去了 ，OK， 这样子给它烫。有很多人呢，在家里的好都会用那个温水，
冷水给它蒸泡的，哦，蒸到它软，然后就直接拿来清洗切来煮。但是我的方式的话，直接是拿来撒，就是拿来烫水先，这样子烫到它软，将它里面的那个油脂烫出来。那你可以看到它很快软的，哦。这要看它怎么软的程度呢？OK， 来我们看看它的程度啊。那你可以看样子。你可以看到它很快是很快软了吗？啊，这里还没有软的，给它再等烫一烫它先。烫了之后的话，我们就给它拿去洗一洗它了哈。因为有时候啊，它里面有那些肮脏的东西呀、啊，也是可以这样子给它烫出来，烫出来也是可以的啊。然后清洗干净的话，我们就来切。嗯。来，我们开回烫给，那它要烫多久时间呢？就看你的猪皮了哈、哦。你的猪皮啊，这样子的话，差不多有点软的话，就它再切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因为等下我们还要去煮它的哦。OK， 我放一边先。OK， 这里可以看到吗？啊。猪皮在那里买会比较难买得到嘞，你可以在那种杂货店啊，或者是巴萨啊，都会有的。如果你讲哎呀不懂，那边附近巴萨是没有的卖的话，你或者你可以去哪里找呢？可能你可以去 NSK 啊，都可以找得到的。巴萨会一定会有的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你看到它的那个表层啊，有那个油脂跑出来吗？啊，这个就是有时候它里面有怕有肮脏东西也可以跑出来，这样子烫一烫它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好、哦，来 ，OK， 这样子烫。因为这个呢，我是在 NSK 买的啦，因为昨天我去 NSK 嘛，说顺便我就看到这猪皮也就买到咯。因为我在巴萨，我怕巴萨的猪皮很快给人烧光了，不是时常有的，所以我在 NSK 买。它的这个也 OK 啦。OK， 所以这样子好了之后，我就直接将它拿起来。啊 ，OK， 我这样子拿起来。OK， 我关掉火它先啦，我就来清洗一下子先。烧啊，小心啊，不要一下子的手摸下去哦，它这种会比较烧一点的，因为还有热水。洗的时候呢，我们只是这样子。像它里面的肮脏东西啊，反正你里面有任何东西的话，跟它洗一洗它就可以了的。烫的时候就看你的那个猪皮的厚，你看它烫了之后，它的猪皮它都很美的，它的东西。人家讲哦，那个猪皮啊，这个猪皮啊，有些人讲很怕刺，但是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哦，猪皮其实在以前的时候人来讲啦，就是我们的廉价的叫什么林家鱼皮啊，就好像本溪。来做粉丝就当鱼皮样子也可以的，做猪皮可以当鱼皮的。OK， 这个弄好了，那个水啊，记得哦，你的水一定要给它挤掉它，知道吗？不要给它里面的水，不要太大力去挤它的水，哦，这样子挤它的水出来。OK， 就放这一边先。OK， 我将我的那个锅子里面的水给它清一清它。OK。来，我们就直接做什么呢？下一个步骤就是那个窝子，就是抹干净它先。等下是很简单吗 ？OK， 这个我的猪皮已经弄好了。啊 ，OK， 这个猪皮弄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跟它切。要怎样去切它呢？你可以切丝，就说我们切条状也可以，或者切那个块状也可以。说你要怎样切的？我呢就喜欢吃块状的。OK， 你就可以直接咯，要整一块的，块状的也可以。快点啦，这样子哦，你就切这样子一般，再一般也可以，或者这样子一般。啊，如果你要切条的话，你就直接切条状都可以，也可以。然后你自己可以喜欢啦。有谁煮过这道菜吗？黄梨猪皮，
或者有人喜欢吃猪皮的嘛。你看它是不是很像那个鱼皮？这个还没找到啊，这个还没找到，不紧。等下我们去扫个两擦，它就软掉了的了。OK， 这个就是鱼漂了。OK， 它不是鱼票，是我们的讲那个猪皮，我叫鱼票去。OK， 接下来的好，我们做什么呢？我们就是来开始煮啊。OK， 它里面的材料有什么呢？你可以看，黄梨是肯定是有的啦。然后的话，这个就是那个红辣椒，就是这种红辣椒，红辣椒一条。然后的话就是有番茄，还有就是那个辣椒酱、蒜米，还有这个。那个是酸米酱啊，就是那个酸梅酱啊，或者叫做那个梅酱啊，都可以哈、哦。如果你没有这个的好，你可以用那个酸梅酱都可以，这个其实是不错的啦，或者冰梅酱也可以。来，我们就直接放一点油先，这一定是要冷锅放油哦。OK， 我放一点油，开火。辣椒不，我喜欢。超级粉丝。OK， 当它的锅子热的时候，我们就将那个蒜米去爆香它先。好。Okay， 蒜米的话，大概是一个汤匙的蒜米就可以了。就是爆香那个蒜米它先。它有香气就了，就爆到它比较金黄色就不用了，只是要有香气的。就变成如果你爆到它变成黄色啊，变成你的那个蒜米变成苦了的，好。OK， 做了这样子了之后，黄梨它有香气了，对吗 ？OK， 黄梨下去先。黄梨不要买的太熟了，黄梨啊，不然的话哦，它的黄梨太甜了啊。你要买那种比较半酸的，好，酸性的黄梨就比较好一点。OK， 在里面给它炒一炒先。OK， 然后我们的猪皮把它拿去。一点颜色，给它炒一个香气爆了。然后炒了之后啊，我们放回一点的那个水 ，OK， 我们放我的水，我洗那里 ，OK， 来，我们就放回一点水下去。你的水呢？大概放多少呢？大概是看适量啦，大概是差不多300ml的水也可以啦，哈。啊，看你的猪皮多的少了。我这边的猪皮的话，大概一包里面有两片罢了，大概多重啊？看你自己适量啦。OK， 然后的好，我就开一个大火给它焖一焖它先。焖什么焖呢？就是因为要给那黄梨的味道跑出来，给那个猪皮吸收那个味道一点。放多一点点的水。OK， 进来的朋友们，你先记得哦，一定要帮我们share我们的平台哦，我们的豌豆雀平台记得share出去，因为哦，小妹妹我了，也是开始有做一些不同的材料出来了哦，什么？开始很红了。开始很红了，我又没那么讲了，我就怕。OK， 开大火，我们给它焖一焖它先啊，我们焖一焖它先这样子。OK， 来打开，盖焖焖它。来，焖的时候这个需要打开吗 ？OK， 焖的时候的哈，这边的哈你可以开或者关，但是我要焖的时候我就将它这个关掉哈，因为它这个节气头关起来了，这样子关起来。好，讲到一遍，这个是开吗？对吗？看到有洞洞吗？然后我现在是将它关起来，我要焖。好，焖它的好，这样子的话它的热气就比较快咯。OK， 来我们这边。OK， 我们材料这边呢就是有那个红辣椒，这一个我不需要多，我只是大概要一个。一小茶匙就可以了，好、哦。
一小茶匙就够。如果你要吃的比较有那种酸性的蚝，你就放多一点了，但是我觉得已经是蛮不错了的啦。来放 ，OK， 你们拿它焖了这个煎煎，好不好？我准备我的碟子上菜。哎，有人吃过吗？黄皮炒猪蹄？没有哎，很新鲜呢。哎，其实我原本想要做那个，人家那种那个讲做那个往来炒板桥啊。炒板桥啊，有听过吗？往来炒板桥，那个板桥哦，我很难找到板桥，所以变成的话，我就是黄米炒猪皮，其实也是不错，很开胃的一个小一个菜来的，很配饭吃的哦。OK， 所以我们可以看看啊、哦，所以你可以看它的。你有一个超级粉丝说大大力削到星球去了。学的，一个超级粉丝。OK， 苏凤旺，苏凤旺啊，最好最好啊。OK， 你可以看哦，你一焖它的时候，它的那个皮啊，看它的猪皮嘛，开始已经是喷上了哦，给它吸它的味道。OK， 到了这样的时候的话，我们就将那个调味料我们放满下去先哦。大概是什么呢？那个是那个番茄酱。大概一汤匙的番茄酱先啦哈，然后我们还有的就是辣椒酱，因为啊，我会跟你讲哦，那个辣椒酱跟那个 tomato sauce 啊，它的味道啊有一些不同牌子啊，有不同的那个甜度啊，所以变成的好，你自己就可以去调它的那个味道，因为每个牌子都不同嘛，对吗 ？OK， 你看啊，下去的时候是不是它颜色很美？啊，然后我们再开试那个味道先，等它煮一煮，它先焖一焖它先。然后的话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我们讲了熏梅姜啊，熏梅姜一个小茶匙 ，OK， 有嗅到它那种甜甜酸酸的味道吗？有，就是好像很开胃哦，那个开胃菜。对，嗯。这个我相信很少人有人在家里会煮这样的菜，因为讲啊，有很多人讲会想到我煮那个叫什么叫什么呀炸鸡皮啊，很少人会想到要这样子煮的。来，我给他看啊。OK， 煮好了之后的话，我们给它焖，大概焖到多久呢？大概焖它一个三到五分钟时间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就放我们的辣椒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的那个黄梨炒猪皮这样子就完成了。来，三到五分钟啊，你帮我看看时间了好吗？来，亲爱的朋友们 ，OK， 所以我们另外一道呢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一个咖喱黄梨虾。好，来我们看我们食材先。这个给他们焖它先 ，OK， 咖喱黄梨虾呢，它的东西也是一样，它的咖喱黄梨虾的食谱也是一样，它这个有什么呢？一样是有黄梨，辣椒，这个辣椒大概是八条辣椒，如果要吃到比较辣的，你就可以加到多两条也没关系，然后这个大概是六条到五六条的那个辣椒干，好、哦，辣椒干。所以我这个呢，我预先呢，我就是去了它种子，然后就泡它的水先，然后这个就是葱烤仔，那个小红葱啊，就大概是一碗啦。如果是一碗，大概多少粒呢？大概是15粒左右啦。好 ，OK， 15粒左右。然后的话就是有一个布拉酱，那、啊、这个就是布拉酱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有看过吗？在这里，黄姜。OK， 这个就是黄姜，黄姜不需要多，大概这样子。一小块就可以了，大概一个手指啊，那一个手指的大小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这盐，还有这糖、香茅啊，还有个虾就可以了哈、哦。来，我们看我们这个 ，OK， 所以你看到这样子，来，我们再等一下我们试下个味道啊，走，很大火嘞，冒烟，冒烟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的这个锅子呢，它很快热。所以变成它煮出来的食物全部都很入味的，好、哦。天哪，我的火又灭掉了。嗯 ，OK， 煮到这样的时候，来我们试一个味道。看它的那个味道 OK 没有先啊？
这一点点。要多配点什么呢？放一点的盐，因为还要全部的都是那个tomato sauce 那些东西嘛，但是我就放回一点这个，一点的盐。一点点的糖下去，因为它的那个番茄跟那个果梅多少番茄是它没有那么甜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啊，开始收水了就可以了。OK， 搞定。颜色美吗？漂亮，漂亮嘞。OK， 来，哎，这个这个蛮开胃啊，这个菜。哎呀，我的辣椒忘记放进去里面了，来，不行了，我忘记我的辣椒了。我们来做装饰。我们做装饰 ，OK， 辣椒还有我们没放到进去。说辣椒还有没有放进去了？不说你自己下次自己放进去要辣椒哈。OK， 那就可以了。我洗一洗个锅子先。我们现在开始煮什么呢？就是那个咖喱黄梨虾，因为今天的主题是黄梨。我的饭今天煮这个。等下要吃先。啊，来，我们下一个。那个辣椒糊啊，我们要打那个辣椒糊，我们没有买现成的，我们直接拿来打那个辣椒糊，好。来，我这它移过来一点先。那个一定有椰浆。叫他搬过来这边。OK， 我就将那些东西要拿去 blend， 要怎样去 blend 它呢 ？OK， 辣椒放下去。这个你大概是八条辣椒了，然后。一碗的那个红葱头，或者大概是大概有12-15粒这样子左右啦，一碗一小碗啦。然后的好，我的香茅两条 ，OK， 一小罐的黄姜，还有这个我是预先泡好。如果你记得，如果是你要打那个辣椒干的话，你一定要给它泡软它，它容易打。好，如果是比较没有泡软它去打的好，它都会比较难打一点。好，对，泡软它的辣椒干去打一打哈。这里大概有6条的辣椒干，这个会比较辣一点，辣椒干。但是现在的辣椒干是有很多，有大大小小不同的那个辣椒的，有一些是比较大条的，有一些比较小条的。OK， 然后放进去里面的好，还有这个
这个是什么？刚才我讲的就是 belacan， belacan 的话不用一片，你买的话我们只是大概要它的都是一个这里一分为四就可以了哦，一分为四就可以。如果你要香一点的，你就自己拿个辣椒粉的话都可以哦。然后这里放好之后 ，OK， 你可以看我全部的食材全部在里面了，有那个红辣椒，啊，那个红葱头、香茅、辣椒干、belacan， 好。然后的话，还有什么东西要放下去呢？就是我们要将这个放点那个椰油，我们放点油下去，不然的话它不能搅动，所以我们放点油下去给它搅动，好。大概放多少了？如果你放水下去的话，我怕你到时你要炒的时候啊，你会很难炒，因为它会弹呐、啊。如果你放油的好，它就不会那么容易会弹出来，因为它是油性嘛。OK， 然后我放一点下去看。关盖，看到吗？要用力，看到吗？看到，看到，看到，看到。我放后面，你看，让你看。不对，你看哪？比较不容易挑的话，你就拿出来。加多点油下去了，你不用怕那个油多，因为这个是属于椰油，到时候你炒的时候我也是要给它放油去炒的哦，因为我这个油是属于是那种健康油来的。来，我去弄它，因为我的材料也是蛮多，它值得。油一定要有咯，不然的话你就是当水的话它的味道会跑。你看它的那个颜色也是很美紫的。就可以了，拿出来先拿。哇，很辣嘞！辣，其实很香，你吃到它的香气嘛？有呢。OK， 来，我们开点火煎。对，加这个放来。Okay, 这个我留一点起来。OK， 然后我们就是将它
炒香它。您现在是大火还是小火呢？现在是我是给它那个锅子大火给它炒香它先，要将它里面的油分炒出来，就是那个辣椒啊，它本身的那个香气跟那个辣椒油啊，给它炒出来先。所以你看，很快就热了的。所以你要一直搅拌它咯，不要给它糊底哦。你可以开始慢慢给它调到中火去，给它炒。就是说它冒泡泡了，可以调中火吗？嗯，可以。泡泡泡了，给它调中火去炒它。啊，吃到它的味道，好香哦，很香哎。这个是那个它的配，所以你要只给它炒，大概炒多久了？大概5到10分钟左右了。看你的火力啦，大小啦，我这个锅子的好，就是要看它里面的那个，也是看你的炉啦，讲这一句。OK， 来煮了先，拿我的东西拿过来。嗯，我都拌好了。OK， 煮到什么了？你看它开始慢慢会变颜色了，慢慢变得越来越深的颜色了。因为还有在食物里面的食物啊，就是那个洋葱啊、辣椒，它还没有熟嘛。那它一熟了之后，它开始就可以变颜色，变成比较深一点的了。OK， 这样子慢慢炒。然后我的水，等下我会放一点水下去里面。因为它这样子这么干干的好，我们要一点汁去漏板吗？会呛到你吗？还好还好。还好啊？就是很饿而已。很饿啦。对。你看你要打包啊？好啊。OK， 接着的话，我们这边呢会每个星期三跟星期五呢有做那个直播，我们下个星期啊，就看下个星期，我们在这个星期五呢，我们会做糕点，好，做什么糕点呢？你看我们啊，到时候我可以啊宣布在这里做什么糕点，都是的，因为什么呢？有很多人讲，哎呦，都是大沙，都是在做煮吃的东西嘛，然后的话在家里也可以自己做那种糕点来吃也可以的，好。这很好，很好吃，刚看到我煮。对啊，你的锅子都不粘锅呢。嗯。OK， 那它煮了之后，大概有香气了之后啦，我们就放回一点的水，看到油还是出来吗？拿它的油看到吗？出来了之后，我们放一点水。先给它煮到糊哦，放一点的水下去。水大概是放多少啊？这里水的话就看大概有差不多300ml 的水啦，300ml 左右都可以的，大概一杯水样子啦。啊，看到它颜色很美了是吧？OK， 主要这样子，闻到香味下来了。OK， 主要这样子，我们的主角就是黄梨啊，因为今天的主角是黄梨。OK， 黄梨我们放下去里面一起煮。为什么我要放黄梨呢？因为里面的黄梨哦，就是将它里面的那个黄梨的香气啊，给它带出来先。这个配学起来是不是可以煮其他的料理的？可以啊，如果讲你这个哦，因为它这个啊酱这个配料哦，你可以煮什么？你可以煮这个猪皮也可以，或者你要煮那个煮那个什么煮鱼也不错，那种石蛤啦，虾子也是不错。等一下我们就是虾子、啊、对，今天我们就是煮虾子，对，就是虾子啊。对。OK， 所以今天的话，我的那个已经给它大概焖了2分钟。OK， 我的虾子来煮它。
你的虾子，这个虾子哦，我就买这种虾子，你可以买你喜欢的虾子，但是一定要将它那个里面的肠去掉它，那个须须全部剪掉它咯，然后我就放下去。的虾子 ，OK， 来。如果它的那个酱啊，好像很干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再加回一点的水下去也可以的，好给它有刺都可以。哇，很严重的香哎。啊，香度不够高啊。OK， 好像那样子的话，比较干的时候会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加回水的，就是水量那个刺啊，你要看你比较多还是少。好。啊，如果是不是很多的话，你要一点水刺的话，你就慢慢加一点水下去就。啊，所以讲啊，前面的水啊，大概一杯水，你不要再一下子倒太多，因为它开始慢慢会收水的哦。然后做到这个步骤，虾已经熟了之后还没有好哦，还有一个步骤还没有好的哈。OK， 我想请问一下，那个虾子要带皮，要带这种壳的比较，还是完全去壳的会比较？你看你这里，你要如果你要，而且完全去掉壳，它烂那么红啊，也可以的。因为这种虾子啊，好，它变成它有它的那个虾头啊，有它的味道啊，就会比较香一点吗？比较香一点。对，现在我就开始慢慢给它焖一焖它先。OK， 焖好了的时候，我们才再回一个步骤还没有做完。OK， 来，我们看，来看我的饭拌好了没有？饭，再放回一点水下去。因为我要吃那个有它的那个字的味道，你不用太担心它的那个味道会跑，哦，不用担心它的味道会跑，它味道不会怎样跑的。如果你想吃多点黄梨的好，你可以买多点黄梨都可以，因为它这个吃起来的时候啊，它的味道很好吃的。来，我这样子给它焖一焖它先，焖的时候也是需要。焖的话，你就这样关着盖，关盖它焖一焖它。然后这边啊，就这样子关那个盖，关着啦。嗯，对啦。OK， 来，我们开始来，我们看我们的饭。啊，移过来一点。你看看哈。OK， 我的饭已经是包好了，它就自动去保温了，这里会显示保温多久时间，哦，你看到吗？你看它 keep 不？啊，来，哎，开盖，小心烫到自己。我们都说是开一半的时候才开完这个盖的，不然的话烫到自己。OK， 看到我的饭全部都是好了的，那一粒粒的，看到没有？哇，金黄。对了，金色黄色，对啊 ，OK， 所以你看它有没有焦底哦？你看它有多哦，也不粘，啊，完全是不粘。你看它的饭哦，全部都是可以拿完出来的，那么是完全是不粘下面的，那么啊，对，煮饭最怕就是粘锅。对啦，而且你看哦，这个还是糯米饭来的哦。OK， 到了后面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做一些什么东西呢？我要放一点的那个那个叫什么那个这个啊。我会放一点那个叫什么叫做那个 virgin coconut oil， OK， 我放一点下去，给它一点的香气，而且它要给它一点的亮度，哦，不用多，一点点就够了，好，哦，所以你可以看我的饭全部都是亮亮亮的啊。 OK， 然后我放在一锅它先。 OK， 我看到我的虾子，哦，哇，你看看，哇，好香哦！不是很香。这个虾子哦，跟那个黄梨煮皮哦，我可以配几碗饭吃都没问题呀，啊。OK， 好了之后，来，给虾子。你可以看它的边边的好，是很容易拿它下来的。嗯 ，OK， 这样子的好，我们就直接放什么呢？来，我们准备我的东西。OK，
然后我们放回一点的糖，因为它里面还没有调味料嘛，然后放回一点的盐，给它再煮一煮它，然后还有什么呢？ OK， 差不多了，现在不要煮了太久啊。然后我试试味道先。要关小火了啊！哎，不然它只有那个辣味罢了。OK， 然后的话，我们就放回一点点的椰浆。这颜色很美噻，对。因为姜就是带一点香气，有点像那种哈瓦伊感觉嘛。OK。加一点，加那个一茶匙的，加盐跟糖就可以了。好，还有就是椰浆，最后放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上菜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你可以放那个鱼露，放那个鱼露下去可以。可以放一点的鱼露，这鱼露它本身有带点咸嘛。虾子放上来，我们舀那个虾子上来先。这样子放一点上去面，修一修边，哦，我的虾子做好了。我是配这个咖喱黄泥虾的 OK， 然后我这边翻，然后全部都是美美的翻。 OK， 一按按它，慢慢来，看到那不是一粒粒的，按它就变成它有个泡出来了咯。如果再
现在是马人过年，好不了过年吗？那么他们要做黄姜饭的好，你们可以自己在家自己做也可以的。好、okay, 黄姜对我们女生也是不错哈、哦，也是不错的。OK， 哎呀，我的，嗯，哇，好，来，我先从这个虾里舀一两只过来先。啊，这样子摆一摆它，我舀一两只过来。啊，我写黄梨。OK， 我这里拿个过来，啊，来来来，不是，拿个虾过来，啊，哇哦，然后我们再放一点的装饰。抹一抹它，我这样很鸡贼哦，每次都要抹东西的哦。啊，淋一点的汁。OK， 就可以了。哎，今天的就这样子了。一个就是黄梨炒猪皮，然后这个就是咖喱。黄梨虾，还有一个就是那个纳西公叶啊，纳西公叶的话，这个我们直接就是用那个饭模来煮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去泡米的，直接就是煮就可以了啊，就是这三道菜了。OK， 变成的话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到时你们在 PM 我也可以哦，或者是直接你在那个留言 comment 给我们知道也是可以的。所以变成的话，我们下个下一天的话就在星期五。这个星期五的话，记得下午两点半我们会做糕点。做什么糕点的话，你记得留守先，到时你们知道我们要做什么糕点啦，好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Bye.